在台铁的火车站的月台竟然暗藏致命的危机吗？我们就看到在台北有一个朱先生，他投诉17号他前往了桃园去出差的时候，就在桃园火车站准备搭乘这个区间车北上，就上车哦，就突然一脚踩空。为什么呢？他的右脚卡在这火车跟月台的正中间，就还好当时呢还有人发现，赶快呢通知这火车的驾驶，才没有造成更大的伤害。都已经过了好几天，但右腿的伤口还是隐隐作痛，撕开纱布得慢慢来。仔细看，里面的擦伤面积相当大。老先生忍着痛，要大家看看他的伤势，因为真的不希望还有下一个受害者。车体本身跟月台这中间的缝隙很大，我拍的照片，大概有将近30公分。那这个一不小心就跌下去，那跌下去幸好有4、5个人拉我上来，要不然可能这个。列车啊，开走的话，可能我就会被拖行，可能会有造成生命危险。原来17号当天，朱先生因为洽公出差，在桃园火车站搭区间车，正准备上车的时候，突然一脚踩空，整只右脚卡在月台和火车的中间。事后他重回现场，发现这个害他差点丢掉老命的缝隙还真大，造成他从大腿以下严重受伤，整片擦伤，害得他连走路都不方便。那外表的挫伤跟肌肉的拉伤，这是算起来不算大伤，但是你要为将来以后搭火车人去着想。以后搭车人该怎么办？这的确是个问题，因为从这个图来看，台铁区间车和月台之间的距离足足有30公分宽，甚至车体踏板还有高低落差，上下有问题，还间距过宽，真的很危险。帮你们那个申请，这等到医药会不我们铁路局会负责。台铁承诺整件工程正在加紧赶工，但是预计明年初才会完成，目前只能够利用告示提醒民众，经过危险月台睁大眼睛看清楚，先自求多福。主任新闻刘世伟、周刊展台北采访报道。